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谢维宏。首先，今天在今天的影片开始之前，我要先祝大家，重来一次，不好意思。首先，在今天的影片开始之前，我要先祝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那这部影片上传的时候，应该就已经是礼拜天母亲节了。所以呢，希望大家母亲节这一天有好好的陪伴自己的妈妈。我曾经在我的影片里面提到过，就是还是我的文章里面，我忘记了，就是呢，这个全台湾最好吃的炒饭，我只认两间，一间就是在树德家商的对面，高雄市树德家商的斜对面，有一间阿发海产店，但是它已经倒闭了，它就在正宗排骨饭的斜对面。那另外一间呢，就是香港发财烧腊。那我第一次吃香港发财烧腊是吃它在那个左营大乐的那一间店。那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则是在阳明路上的这一间香港发财烧腊。那等一下我会直接把影片，就是把 Google 地图，不好意思，今天有点累。好，我等一下会把 Google 地图，还有就是那个Google 地图还有它的店的照片放在这边影片连结。那不啰嗦了，因为我每个礼拜都在喊着我要精简我的影片嘛，那所以不啰嗦，我们就进入今天的影片。但是在进入今天的影片之前，我要先放上一个片段，就是我的麦当劳甜心卡，我最新的麦当劳甜心卡，就是这一张已经卖到缺货的麦当劳叔叔卡。我今天终于正式的开始使用了。我今天去吃麦当劳早餐，用的是它这个买鸡块搭配送薯饼，哇，吃到好饱。所以今天早餐我就放上这个片段。好了，那不啰嗦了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吧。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吧。这样用这样的效果才会感觉比较好嘛？啊，不管了，反正我们就进入今天的影片吧。我说过我最喜欢吃麦当劳的早餐，他现在新出了辣味的鸡块，所以我就跟他说：“好，这是辣味的吧？”然后新的那个叫什么甜心卡，今天终于派上用场，我提出了满足包、薯饼、胡椒粉，只给我四包，没关系。然后我忘了拿我的水壶，去拿一下。这里一样是那个小港这边的。就是桂林这边的麦当劳。那大家吃完我要去上课，现在是早上8点多，对，早上8点多。那是那上今天要上一整天的课，所以特别需要活力。照惯例要先发一些红包。如果礼拜六早上有早起有成功的话，我通常都会来吃麦当劳。如果没有那么赶的话，这个我就要用两包。麦当劳早餐的汉堡比外面早餐店的汉堡还要有良心多，我至少它的猪肉是纯猪肉的绞肉去做的。对，它的肉里面比较没有添加一些其他的科技产品。你问我怎么知道，我就是知道。好吃，从小就很喜欢吃麦当劳的早餐。那时候先把薯饼嗑一嗑，这个薯饼虽然油，但是对于补充一整天的能量，
这个马铃薯饱足感算是比较重，不要不要不要，你要知道我胡椒粉吃超重的。很烫到，可是我今天最主要不是要介绍麦当劳，我因为早上刚好想到拍一下，呛到大卫鸡块。新口味，厉害！你稍微帮我要来。最喜欢麦当劳，先吃了一块试试看。辣味的鸡块，你有吃过辣味鸡块吗？新出的哦。感觉跟以前的一般鸡块没什么差，有辣，有一点辣辣的，差不多那种感觉。好，赶紧把汉堡吃完。吃完要赶快赶快赶去上课。每次这么就会舍不得把它吃完。每一次麦当劳都舍不得把它吃完，太好吃了。新的甜心卡第一次使用，开封使用，我的甜心卡是麦当劳薯条版本，听说已经卖到缺货。我听说的啦，因为我也不是很喜欢麦当劳薯条，可是比起大鸟姐姐、汉堡神偷还有奶昔大哥，我宁愿拿麦当劳薯条。虽然功能都一样，这一点我好像吃的有点卡。汉堡薯饼吃完之后，这鸡块我还带在路上。这个片段不知道会不会放上，因为后面音乐播好大声，我很怕被版权宣告，这个影片要传超久，超麻烦。而且再来就是我最近要精简影片，其实我觉得麦当劳的策略弄了那么多自动点餐机，不如多弄几个儿童游乐区，这样子生意才会比较好一点。虽然是小纸鹤的时代，但是还是有小朋友，承办小朋友还是父母的天性，会让小朋友想玩，然后又有玩又有吃，这样就还是人们比较想走的路线，不然现在那个亲子餐厅怎么越开越多？
是吗？啊，我赶紧上课。因为找不到盘子放的地方。啊，上课上课，在上课，充满活力的影片。这也是桂林的麦当劳。那就晚上做影片再说喽，拜拜。我现在人在。我觉得，我个人觉得现在最好的是发财烧腊。那他的本店，他有一间店在大乐那边。然后我刚叫了一个广州炒饭，很喜欢广州炒饭，以前120，现在140，开发票。那我今天不打算在这边，因为刚好拿钱去开，然后放个镜头。这里是他菜单，我个人推荐广州炒饭跟虾仁炒饭。我几号？11号。就是他外面就是阳明路，对，这条是阳明路，过去就阳明国中了。然后呢，这就是他的招牌。那我有机会再来这边就给大家看了，因为我今天有点忙，就赶着买回家吃饭，然后要等一下去上课一下。OK， 好，那就先到这里了。我来看一下他的店门口，主要店门口，香港发财烧腊，非常好吃的一间炒饭，他的炒饭我最爱。今天来吃这个香港发财烧腊。人超多的，人超多，小小一点点，几乎爆满。他虽然先做，他的炒饭超级好吃，然后座位很难找。那我现在正在排队，我今天要吃他的广州炒饭。那等一下再来跟大家讲一下他的环境。我刚刚点了一个广州炒饭，号码是我的幸运号码44号，我比较喜欢4号这个号码。广州炒饭，啊，这张发票应该会中1000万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在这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停车位，算是停骑楼吧，可是外面的那个停车格真的都满的。希望不要被剪辑。然后呢，它的内用环境呢，拍给大家看。我换个角度拍给大家看。这是它的店内环境。其实你会发现，来这里很多人都是两个人都吃同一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大汗之下，它的东西好像偏贵。可是它的分量很大，然后呢，桌子一点油污都没有，非常干净哦。它店内是播放新闻，整个都装潢得很漂亮，店内满满都是人，满满的都是人。那其实我之前就一直想要来开这间发财烧腊。那发财烧腊它有两间，一间在左营的大乐，对，大乐那边。那另外一间呢，就是这一间，在阳明国中附近，这个阳明路的，那
阳明路，在玉山银行成和分行这边。那成和分行为什么在阳明路上？因为他以前在成和路上，只是最近搬过来。那我曾经讲过，我曾经有提过说，就是炒饭我只认两间，一间就是以前树德对面有一间阿发海产店，他那一间已经倒了，就是没有再开了。那我那间是我认为的炒饭天花板。那这一间在那间结束之后，它就变成我心目中的炒饭天花板，就是香港发财烧腊，它是真正的香港人开的。一盘炒饭，一个炒饭一份140，对，一份140哦。然后有分广州炒饭、虾仁炒饭跟新洲炒饭，还有什么辣味炒饭。那广州炒饭就是有烧腊粒的，那虾仁炒饭就单纯虾仁的，广州炒饭里面会有虾仁。然后呢，反正很复杂，这个香港的菜色我也搞不太懂，总之就是非常好吃，对。然后我再看一下，我刚看到一个特别的地方。那我们看到它店内有一个水龙头，让你洗手，还有它放餐具的地方，显示出它很重视、很在乎环境的卫生。它虽然你在外面可以看到那么多的菜色，其实这里最热卖的大概就是烧腊、三宝饭吧，还有。卤味饭吧，脆皮啊，就是烧腊系列的跟炒饭系列的，然后排队的人潮 always 那么多，就永远那么多，这个角度拍不太到，很可怕。现在还没晚餐时间，就那么多人，那就是很难想象晚餐时间会是如何。那运气，我运气也很好，他说他会送餐，所以我在等他。44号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，对，有点久，所以呢，等一下上菜的时候我们再来拍，好吧？那等一下我吃完就要去上课。炒饭最重要就是那个火候啦，所以像就这种炒饭，就只有这种店家可以一直炒的店可以做得出来，因为它的温度一直维持在那个很高的那个温度。那这也可以看到很多我的学弟妹，就是阳明国中的学生，哎、欸，刚刚好看到几个，现在不见了。好，我是阳明国中毕业的，好，因为这是阳明国中附近。好了，等一下再拍啊。上菜了，这是他的炒饭，这份量很大，远远看这是我的手，近看像餐一样好。好，这个炒饭大概是两三碗饭的分量，所以真的很多。我一个人如果是一般的那种便当，他就会把它塞到整个泡满出来。可是这边真的是放在盘子里面你就看不太出来。然后换个角度拍。我说过一家店敢让我直接把手机放在桌上拍的，真的很少。这个炒饭天花板。它炒的算是粒粒分明，它不会那种勾勾，不会黏搭搭的那个饭。然后我这样子，我开动，我好饿。这个，它广州炒饭里面的烧腊粒就是这个，就是烧腊然后切块，然后那个虾仁就是这个。这个其实有时候我有时候就是怎么讲，对我来讲其实有点多啦。我一个成年男生哦，对我来讲这还蛮多的。好，我要吃了。嗯，因为有点干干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又不会太干，它的湿润度很够。有保持它里面应有的水分，烧腊粒很多，然后料也很多啦。我觉得炒饭其实也就没什么好讲的，就是你火候够，你的温度够，你就炒得好吃，就这样。它就是很讲究、很讲功力的。所以你有看过《食神》吗？就是他讲那个皇帝炒饭就是这样子。炒饭要虽然不一定要用隔夜饭炒，但是炒饭的那个火候是非常重要的，就是那个温度，锅子的温度。
我常会拿鼎泰丰来比较，这件炒饭完全不输给鼎泰丰。有的炒饭它为了炒的好吃，它放了很多的油，这就没有。它炒饭虽然偏干，还是就是如果以正常的炒饭来讲，它是偏干的，但是它该有的湿润度还是有，就不会让你觉得哦哇我在吃什么、啊、这种感觉。那它的给你的感觉就是说太不会太硬了、然后真的是粒粒分明那一种。人家说我以前在五星级饭店在做的时候，他那个炒饭的锅子 always 那个火都一直很旺的，但是他是因为他不断的要炒、吃了这炒饭，我不知道今天要胖几公斤了，但是为了拍片给大家看，值得。他烧腊力很棒，他烧腊就吊在他门口。我不常吃香港菜，但是哦，我最常吃的就是中信港式饮茶那个。香港菜色我几乎很少在吃，我也没有去过香港，我就去过澳门。我说我就去过澳门，所以这种东西，这个香港的菜色我很少吃。那鼎泰丰的东西，鼎泰丰的东西真的是很顶的，就真的是天花，真的是蛮不错的，就是很厉害。但是其实坊间有很多不输给鼎泰丰的店家，他也没有卖那么贵。那鼎泰丰他卖的贵是有原因的啦。我们不能否认鼎泰丰的好吃，但是外面有一些店家，他也有做到那个 level， 而且没有卖那么贵，这个我们也不能否认。所以你看这个量，老板扒了那么多口，然后他的量还是那么多。我们很丑，这是他的虾仁。我一直在说我想要精简我的影片，对，我是真的很想要精简我的影片。因为最近影片真的做太长了，这是它的烧腊里，其实就是这个应该是鸭肉吧，还蛮好吃的，膳食纤维跟膳食纤维虽然没有补充到，但是蛋白质并补充的非常多，碳水化合物。有够多，又好吃，又可以让你吃口饱。我跟你讲，它有鲜香，店内环境又不错。香菇牛肉，小小一间店那么多人，非常建议大家可以外带。外带你就会发现，那便当盒被它塞爆了。的取景，
他不怕你吃啊。140虽然在炒饭里面算贵，但是严格来讲，它的量也不小，所以很诚实，很诚实的店家。关于这点，很认同。但是建议哦，还是两个人一起来，share同一盘，因为量太大了。拜烧了，真的很棒，吃完就要发财。我好不容易吃了半盘，现在还有一半。我吃饭速度算快的。他虾仁放很多哎，这是虾仁。如果跟香港比起来，虽然我没有去过香港，我只有去过澳门，但是我还是比较，就是因为从电影里面看到的香港都是比较拥挤的那种感觉，然后贫富差距很大那种感觉，所以个人感觉啊，还是比较喜欢澳门那种，虽然纸醉金迷，大家好像都没有烦恼，但是有一些比较现实的问题，也比较不会那么轻易的反映出来。但他们一定也有很多他们自己本身的问题，然后我们不知道的，这一定的，只是我们不了解而已，对吧？家人，有机会还想再去澳门一趟，因为他的饭店都盖得超漂亮的。在里面逛真的是无敌享受。我第一次去澳门就是住那个威尼斯的，快二十年前了吧，十年前，二十年前，十年前，十几年前的事情了。我那时候去住威尼斯人哦，三天两夜七加酒，一个人5000块，对，你没听错，5000块七加酒，还给你两千块台币的零用钱，让你去里面 shopping 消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就是希望你去赌博啊，他就是希望你去赌场啊。可是我走进去那个赌场，我什么都不会玩。然后我什么都不会玩的状况之下，我就会觉得赌场很无聊。然后觉得赌场很无聊的话，我就会去逛街。逛街我又不买奢侈品，不买那个，我在那边。大概就是花钱花在最多就买啤酒吧，买青岛啤酒，那边找不到台湾啤酒。所以我去澳门就是真的是逛街啊，我怎么？去这个香港发财烧啊，直到再讲澳门去，好了，不管，快吃完，加油！我第一次吃东西吃到自己要说加油的，然后再参加大胃王比赛。
最后一口。对，刚刚那个水龙头是饮水机啊，它不是洗手的。人家说地利皆辛苦，没坑算力，吃光光。吃完了，让大家看一下我的红盘，干净漂亮。看一下，这是我的红盘，这是我的晚上要上课喝的饮料，这是我的水，这是他店内环境。我说过，我是一个不会浪费食物的人。吃光光了，盘子有多大？多大？是吧？那我们要准备去上课。嗯，这个蛮头大汗，我要去拿卫生纸。他今天卖这个便当，卖到要开发票，然后你就知道他多狠。全车。发财烧腊，很赞哦！杨明路现在是傍晚，看一下店门口给大家看，这是他的招牌。香港发财烧腊，它在阳明路上啊，要过成河路了。那条前面那条就是成河路。然后呢，它的招牌是阳明路384号，很有香港的味道。我要去上课了，哎，吃饱了，吃饱就有精神，吃饱了能量就来了。我应该要怎么形容这边？它在阳明国中附近，非常近，非常近。以前我很多同学都住这附近，所以我算是从小到大在这边算还蛮熟的。这一条路进去就是以前那个很早很早以前的那个豪宅，叫园中园。哦，它是很早以前那种，就是有游泳池的大楼，然后。还蛮屌的，很贵哦。要有多贵呢？如果以我现在全身上下的财产，加银行的财产，我大概只能买得起它的一片玻璃。我买不起一户，我只买得起它的一片玻璃，你就知道它有多贵了吧。好，那我们要去上课，下晚上要做影片的时候再说吧。好了，我要上课了。我就说我想要精简我的影片，就是精简每个礼拜精简到最后面就越做越长。所以我这个礼拜真的下定决心，我要精简影片了。所以我刻意把影片素材拍得很少。这样我就不会强迫症发作了，然后一直做。好了，那我真的要去上课了，所以晚上做影片的时候再说了，拜拜。这条就是阳明路了，还有成河路。其实这条路的好吃的东西非常多，大家过去大家一看就知道，好吃的很多，然后便宜的也很多，可能就在学校附近吧。这里生活圈
就是生活圈算方便，除了没有捷运站之外，很多读阳明国中的学生都住这里。这里以前是一个游泳池，叫什么福乐还是什么，我忘记了。那这里随便一整排就超多吃的。然后呢，前面过去就阳明，义华路进去就阳明国中了。我以前就读阳明国中的，这条路这样进去就是阳明国中，所以随时可以看到阳明国中的学生在这里乱晃。好吃的东西蛮多的，真的。前面就有一间丹丹汉堡，非常方便。以前这里是寒暄的，现在变健身工厂。这里就有一个丹丹汉堡，丹丹汉堡。这里寒暄变健身工厂。那今天的时间也晚了，不知不觉已经到了半夜的时间点了。其实说真的，我每个礼拜这样做影片，有的时候会的确是会觉得有点累，因为尤其是当我礼拜六的课很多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哇靠，今天晚上回家我要做影片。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自己答应我自己的事情嘛，因为对我很熟悉的朋友一定都知道，我做影片的目的就是第一个就是为了复健，因为我那个恐慌症想要复健，所以我要学习的面对镜头，盯着这个镜头，然后去盯着自己讲话，那这样子我才不会常有，我才可以去克服那种就是恐慌症的不舒服的感觉。这算是一个强迫自己去重新去审视自己，去面对自己，去训练自己的一个过程，所以我觉得这算是一件蛮有，对我而言，对我自己而言是一件蛮有意义的事情。那恐慌症确诊吗？我不知道，就是那个时候我大概是25岁，25还27，我忘记了，反正那个时候一切来得太突然，所以是也导致我失去了很多东西。不过这也无关紧要，毕竟有很多的时候，人生之中必须去发生的事情，必须去经历的事情，你一件也躲不掉。那既然躲不掉，你就要好好的去经历，好好的去面对，好好的去改进问题，好好的去学习。我自己这几年下来的感想是这个样子的。好了，那今天的时间也晚了。好了，那大家晚安，拜拜喽！我是邱伟宏，大家晚安，拜拜喽！祝福大家母亲节快乐，大家晚安，拜拜！我知道大家都很期待现在这个时刻来，很奇怪，又没有练得很好，来，好，晚安。